每天按这3个穴位对您的咳嗽体质会有很大的帮助一个叫列雀穴，它对肺咳、干咳、气虚型咳嗽都很好。太冲穴对肝气郁结造成的咳嗽和精神压力型的咳嗽效果很佳。还有肾腧穴对清晨咳嗽、慢性咳嗽、气喘性咳嗽呢效果非常好。所以呢，每天热敷按压，再加上一些药茶效果呢就会更稳定如果你想知道自己是哪一型呢，我们在会员影片里面讲得非常的清楚，还有呢1周对应的调理的方法请大家点击观看。